中国地产龙头恒大的财务危机是把全球股市都震了一圈。当然，有人说是因为有太多的恐慌忧虑都在同一天之内来爆发出来，有可能是反应过度了。但是经过了一个连假，台股今天开盘果然没有好脸色，护国神山台积电首当其冲啊！很多投资朋友或者是网友都提出了一个很大的疑问，说看不懂啊，不懂的点是什么呢？恒大是做房地产的，而台积电明明就是半导体晶圆代工，到底关台积电什么事情？挑工重错有没有理？我们就先来看到台积电在9月份的一个 K 线图哦。这个月测试到了高点，就是638元之后呢，一路往下来走。星期四的时候除息破月线，本来上周五还是一个低点没有破，高点有过的格局哦。但是今天一开盘直接往下跳了一个空方缺口，590见都没有见到哦，直接开在586元。盘下震荡之后，最后也是收在这个位置，跌破了季线以及半年线。从本来技术线型还算是不太差的状况，直接变成所有的均线都压在头上，难道真的再往下来测试一次年线了吗？这个当然会对于大盘来说非常的不利。但是我们再回到最一开始的问题哦，房地产跟半导体怎么会有关联呢？确实，在早盘连线的时候，分析师就表示啦，恒大事件，如果你说真的要有直接性的影响到的话，冲击到的应该是金刚股，也就是包括金融以及钢铁族群。金融股的部分当然是担心这个债务所造成的全球金融市场波动嘛，而钢铁族群更直观啦，除了这个房地产建材有相关需求嘛，近期铁矿砂价格也是急速拉回，所以呢，金刚这两个族群拉回有理。但是在电子股的部分，恐怕是碰到法人的大幅度调节，所以才影响到股价哦。确实，今天盘后公布的资料也可以发现，外资在今天大举卖超了将近355亿元，下杀的重点几乎都在电子的全指股上头。而这背后的原因不只是专家这样分析哦，其实网络上论坛有人点出了大环境现在碰到的问题，除了恒大的财务事件，还有像是观望 Fed 的动向，导致台股的基本面虽然没有很大幅度的改变，但是在外资还有中资，在这个美股、港股大跌之后，当然就得抓台股的资金回去救嘛，也就是说其他地方缺钱，那么拿这边来补，当然就很正常。所以台积电这些重量型的电子股，恐怕就是在这样的状况之下，变成了外资的提款机。不过这样的影响会是一个长期还是短期的趋势呢？也有分析师叫大家不要太紧张了，一些数字提供给您参考。其实在国内所谓的金控3业，也就是包括银行、证券、保险业者他们对于恒大的相关总投资额大约只有22亿元而已哦。老实说，并不是一个太大的数字。而且如果把这个范围再扩大到台湾的整体金控3业，对于在中国的投资上来说，其实也不过是2.25兆元。对应到台股的总市值54兆，这个影响呢，并不如市场所恐慌的心理所预期的这么大一个影响啊。所以在恐慌性修正之后，不妨可以开始观察，到底有谁是被错杀了。等几天市场比较稳定之后，开始慢慢低阶布局，也是一种策略哦。不过我们再回到台积电586元的股价，相信很多投资人手又开始痒痒的了。这个时候我适合来逢低承接吗？当然要看投资人自己的这个投资个性来看，你是做一个长线布局，还是只是短线赚价差而已。不过最重要的，半导体产业的基本面，在这个连假中秋节确实开始有一点杂音浮现哦。首先是先前在法说会之后，把台积电的目标价调到580元，造成台积电股价重挫的 Morgan Stanley， 他们认为台积电涨价确实有吓跑客户。甚至市场上还有传言说，包括像是苹果联发科这2大客户会在第4季削减7奈米还有5奈米制程的订单。不过这一部分确实大家喊的看的都不一样。也有人认为这样的一个说法是无稽之谈，可能最后还是要等台积电在下一次的法说会自己说清楚了。而第二影响到市场信心的，还有半导体协会 SEMI， 他们最新所公布的8月份北美半导体设备这个出货总金额是36.5亿美元。虽然和去年相比还是增加了7%，但是和7月相比是下降了5.7%，这也是终止了先前创下连续7个月创新高的记录哦。不过对此 ，SEMI 也喊话了，他说市场目前对于半导体设备需求还是很强劲。确实，如果我们看这个目前出货的天数，还是在持续拉长当中的。而最后一点则是回归到台积电本身了。
传出在中秋连假之前，一口气开除了7名员工，除了有包括设备相关主管，还有不同部门的一些工程师。市场盛传是不是跟外泄客户的订单有关系呢？确实，从8月中开始，台积电有非常多的消息在这个法人圈市场上传来传去的。而台积电向来又是走低调路线，是不是因为这个原因呢？台积电仅表示，主要是员工在职期间做出了违背公司核心价值的行为，所以给予相对应的处分。详细的违规事项不便说清楚。而这样的一个说法能否厘清外界对于台积电内控的一个疑虑，就要看接下来法人的资金到底买不买单了。走进无尘市场区，员工全身包紧紧，任何3C 电子设备通通不能带进去，维护自家的先进技术。台积电的保密工作做好做满。最新更传出大动作开闸，在上周针对设备相关主管以及部门工程师等等，一口气开除了7名员工，盛传跟外泄客户的订单商机有关。这个部分其实是可以不断的。让国际的重要的客户也好，重要的国家领导人也好，在未来一起建立所谓的信任伙伴关系，还有就是安全供应链，其实对台积就是会有更重要100%的信任。台积电也罕见证实解雇了7名员工，强调诚信正直是2大核心价值。7名员工因为在职期间做出违背公司核心价值的不当行为，给予相应的处分。虽然违规事由不便说明，但非同一部门，个别状况也不同。台积电员工数超过5万人，过去就陆续发生过解雇的个案，但一批人遭到开除可能是首例。如此的铁腕大动作整顿，就盼强化半导体的信任供应链。通常我们是会签这个竞业禁止条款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要保证说你在离职之后，那可能2年之内你不能将就是你不能去从事类似的职务。那违约金的部分通常就是民事的状况啦，那就是你违反，我公司可能可以就是跟你求偿。近期许多半导体大厂也是下重手处置泄密，像是记忆体大厂台湾美光针对前经理偷拍转手无尘室机密展开提告，最新遭判3年4个月的刑期。另外，美光还有员工跳槽联电将技术转移，也服徒刑并科罚金。至于封装大厂同心电，则有5名高层员工窃密投靠中国厂而遭起诉中。科技厂维护公司治理处置上毫不手软，就怕影响经营命脉，要维持自己的竞争力。记者林维新、张明化台北采访报道。